我们知道国产影视作品最不缺的就是炒情怀，光是这个夏天就有多部炒情怀的大片上映，比如号称十年重聚的《爱情公寓》，比如该还无孟达电影票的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。不过这两部电影有相同点也有不同点，相同点是英版《爱情公寓》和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的豆瓣评分全部不及格，口碑扑街无可辩驳。不同点是《爱情公寓》虽然口碑扑街，却也凭借各种套路收获了过五亿的票房，而《新乌龙院》的票房成绩和他的口碑一样全部扑街。这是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的最新豆瓣评分，截止8月18日深夜8点40分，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豆瓣评分仅有 3.8 分。透过不及格的豆瓣评分，我们看到了观众的失望。24年前上映的《少林小子二》《新乌龙院》豆瓣评分高达 7.6， 刚好是《新乌龙院》的两倍。24年时间过去了，剧组的拍摄技术进步了许多，奈何剧情质量和演员演技出现了大幅度的下滑。24年前是小龙与郝邵文组成的乌龙小子又帅又可爱，24年后的乌龙小子只有满满的尴尬，再加上白眉大师李明阳和乌龙小子是小龙的缺席，吴孟达御用配音演员胡立成老先生的离世，以及宋小宝、梁朝等笑星的加盟，新乌龙院的口碑票房双扑街也在情理之中。光靠达叔一人很难扛起新乌龙院的大旗。截至8月18日深夜9点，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上映第二日，单日票房只有可怜的1738万，排在单日票房榜第六名，总票房只有8000余万，排片占比更是跌至 12.2%。 不夸张的说，吴孟达这部复出制作票房很难突破 1.5 亿。看完这部炒情怀的《新乌龙院》，有网友无奈道，心疼吴孟达，都快70岁了还出来拍电影，买票只为达叔，可惜请宋小宝是败笔，我没办法给好评。还有网友感慨道，我发现金电视拍的都是烂片，这部《新乌龙院》也不例外，他不止毁了达叔好口碑，也毁了我对乌龙院的好印象。小编有幸看完了这部喜剧，客观来说，郝邵文的戏份实在太少，吴孟达的声音也太过陌生，如果周星驰愿意加盟，是不是一切都会不一样呢？